有吃一只鸡翅了。好了，你们现在去韩国那天气最好，凉爽，说什么？ 20度，就是体感温度20穿短袖不热啊刚刚好。差不多穿这样，然后不会流汗。对啊，好多人去韩国，我想去。可以去啊，机票便宜，多少？ 6、7千块。你首尔抓一个好，抓一个这样的，已经含税了，然后含15 15公斤，公斤。啊，高雄出吗？ 15公斤是托运，你身上可以再背10公斤。10公斤哦。走啦。古装啊，他们去吃的东西都感觉好好吃哦。我们也是带着玩的心情去工作，但到了之后，通通都工作，那你们也要休息几天啦？不要一直工作。休息几小时没有办法时间。现在去还是夏装嘛，不会现在变成秋夏装了，装现在夏了吧？装了，没办法穿长袖。不行。我们还不会像一条可是他们腿，会那个吗？会那个那叫什么？凉凉？他们很干，比较不会那么干的。他们会进店。他们那里比较干。夏天也会。那天不会啦。我那天在美术馆居然被进店到对，，那天为什么会电啊？飞水店。就是太干了在啊！美术馆摸那个栏杆被电到。应该是想起啊，应该讲吧。就要问林珠姐是哪一个啊？是瘦瘦的那个吗？对啊，然后然后面很安静。我知道了，我在想林珠姐到底是哪一个啊？她自己去哦，一个人哦。你看我们以后年纪大了，联航啊，对哦，德威，德威，哇塞，他有去学英文啦，简单的啦，因为他也不会西班牙文，他没母语，反正就默默的走，他也没有在跟人家聊天呐。好勇敢真的哦，还有这个很价，好看嘞，不然不爱黑那个很好看啊，也没有非常多。 YouTube 有吗？有一个长得很丑的，就是他们去那个对，演啊，不是李瑞正，是那个很丑，长得很高的那个很男的酷酷 model，的年纪有了，他叫什么名字？男的 model， 180几公分的男的很高，他本来就在渔村煮对饭的。很会煮啊，很哦会煮。那个啦，对啦，他是叫什么名字演员啊？对，演的很好，什么名字？等一下，他都演很我知道帅啊，那是不是跟谁？他很高他是很帅 model 啦，他演员他是那个演员 model 哦，他谐曾经是星有点 model。谐星的那不个吗？是演那个蓝调那个的第一集，对，是咪咪啊？对啊，等一下，快点。我叫不出名字。那你 Google 蓝调啊？你是他那个也是罗 PD 的作品。对他都车胜元啊，车胜元，他演戏演的很好，他演戏也很好他哎，很车胜超会元啊演。的。不是我想的那个？我们的对话会被录起来吗？我觉得我们对话很摆烂。车胜元都拍《一日三餐》小颖啊，对啊，一直算算，对对对，对。全部西班牙寄宿家庭。我会煮那个伊蒂亚的啊。他弄了一个这个给我啊。嗯，等一下，那个我装不起来。要简单的啦，免得我也会看到那种越用越阿杂。我首先顾虑三个，西班牙也是蛮乱的。啊，你知道去朝圣什么？朝圣之路，徒步走。这个我们不是基督徒，我们也不知道。哎，所以林珠姐是基督徒哦。多少钱？没问那么深。你说我日本2个月 OK 啊？我我也可以。我每天在那边等，时间到了赶快去超市捡那个便宜。你们不是有捡到吗？第一次好像可以装满一盘，然后后来越装越少，越装越少。再加点加。嗯，连午餐都打费啊，晚餐。没有了，午餐没有咖啡，但也可是午很饱，餐对午餐也很整天多啊。都很饱。哎，我觉得去跟团就这样哦，我想到吃无时对，无时无刻不应该要饱吃对。你们去越南也会很饱吗？
他就是照三餐喂食啊。对啊，通常最后剩哎，一碟剩。对啊，最后面你那朋友有去度蜜月吗？那个有钱的，不会，压力太大了。多，他也随便讲讲，他那时候不是说，没有，那时候是说什么那个一天2万步的那个。哎呀。